李逍遥，要成为人人敬仰的大侠。大爷，您的酒菜来了。哎呀，石石，轻点疼啊！你是何人？胆敢闯我仙灵岛？行侠仗义，仗剑江湖。记住一句话：心有正道，天地宽。我只辨善恶，不分人魔。今朝有酒，今朝醉。明日重来。日仇，我有故事，你有好酒吗？